个礼拜呀，可以生产8500吨的蘑菇。你想不想知道欧洲最大的蘑菇农场是如何生产的？他们又是如何做到整个的流水线的作业呀，几乎全部都是机器自动化的操作呢？那光子今天给大家总结整理了3个重点，老规矩，给光子点个关注，我们一起来上实操。先说第一点，农场位置。这个农场呢，位于比利时、德国、荷兰这几个国家呀，都有他们自己的现代化蘑菇农场。他们非常的注重每一个环节的标准化，所以啊，从堆肥、种植、采收到这个品控啊，几乎全部都实现了智能化的自动生产。第二，我们以荷兰的这家蘑菇农场为例，来具体分析一下他们的操作流程。第一步呢，就是机制的制作。农场主先用这种大型的拖车，用车队的模式来运转麦草和秸秆。欧洲的这个卡车呀，几乎每一辆都是1拖1的这个模式，这种物流的效果你就说服不服吧？而且每一辆车都自带装卸臂，司机啊不光要开车，同时呢还要负责装卸。那有了这个手臂呢，一抓一放就可以完成整个装卸的工作了。那第二步就是将运输好的这个麦草呢进行浇水，来增加湿度。之后呢，就是用大型的这个铲车来不断的翻堆发酵。之后用麦草、鸡粪、马粪、石膏、水等混合在一起啊，再做一次2次发酵。那连续发酵之后呢，基质土壤就变成黑色了。你可别看黑色的不好看哦，其实这可是好东西。那第3步就是蘑菇种植床的一个铺设和投放蘑菇菌种了。其实这一点呀，我们还真得向欧洲人学习，他们能用设备操作的是坚决不用人工作业。这些基质土通过一套设备就可以直接传递到了立体种植床上。那种植床一般分为2层，那底层是发酵的这个秸秆，上面呀再铺一层黑色的这个基质土壤。在传送基质土的同时呢，在传输带的另一端就可以同步把菌种给投放进去了。你肯定会问，机制又是如何铺上去的呢？咱们再来看看这个钢丝绳，它是有一个绞盘牵引来拉动一整层的一个基质土，那整个种植床就铺设好了。细节来了哟，他们还会在基质土里面加上一个埋管的这种技术，来保证湿度。第4步，科学的进行湿度、温度等相关环境的一个控制。那良好的环境可以有效的促进菌丝的生长，不要眨眼哦。经过这种精细化的操作之后啊，一颗颗菌丝在半个月左右的时间就可以长成这样的效果了。第5步就是收获了。蘑菇的收获一定要长到它的个头比较圆润和饱满才可以啊。这样的一个产量啊，如果用传统的采收的方式是根本来不及的。他们当然要选择这种现代化的采蘑菇技术。一种是批量化的采收，一辆收割机快速开过去，所有的蘑菇就被收割掉了。然后横向传送带呢，又把收割的蘑菇马上给传回来，一顿丝滑的操作下来，既高效又节约成本。另一种收割方式就是精准的采收，通过视觉识别系统就可以找到成熟的蘑菇，用机械臂一个蘑菇一个蘑菇的进行采收。那采收过后呢，用自动流水线装盒就可以进入欧洲的各大市场了。第3，光子的一个深度思考。通过这个蘑菇农场的案例，你有没有发现未来的农业的领域一定会存在各种的人工智能应用的场景，不管你是从事农业的哪一个细分品类，在 AI 时代的当下，你必须关注人工智能给我们农业带来的变化。我觉得人工智能在传统农业上一定会有非常巨大的商机。未来做农业，你不光要与天斗与地斗，你还得学会与人工智能斗。要不我们跟上时代，顺势而为，让人工智能来服务我们；要不呢，就是我们有可能会被人工智能给干掉。您觉得嘞？好了，关注光子，带你深度学习200个国内外卓越农场主的甄选案例。